under structure. Stangen zichtinna dirschulhummer jerbakons tenderton bi chuji chanbe Samber doba tam chitenders Walden Lamar and Bochi Dakshur Pamir Dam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zonti Scorson to Jing Salad Solo Conozan Dorsimagara Keresan Bamakara Jimbanya Kerna Sozar Namio Tirtona Jatsaso Quartir Lama Namla Solva and Zaunam Zibi Jandun Choni Ton Tugilon Stormian Bintam Nacht de Tambara Vibi Telejujan Corndi Chukar Tobi Lonchenepa Jimmy the Good Zere Javala Solva and Keep Shakamchin Drola Gypsy Tire Jimmy the Good Zere Yom Tulu Tirams of the Watersaral Honchin and Namki Nam Jurupa Jimmy the Lambi Javala Solva and Paban Jichtina one sugar to Jin Trill Drova Taran Judabi Telephone Cho Dritz the Tondan of Honchin and Juruba Jimmy the Jalvi Nukero Solva and Shester Jalvi Stibo Javala Master Tribia one sugar coward someone pumped Dungal around to learn. Jimmy the Chuji one bottle Solva and Tomava give the 7 year boat on Mantelman Rungon Samondon Zadepa Lama dear Chuji. Stambini Jaula Solva and Sancho Telum Corong Jerembamala. Kanuzan Churki, Tonamba, Honchin, by Nardanon, Shadow Bali, and Gillesel. Yermilenaka, one borough, Solva, and Tonjiner Gombi, Shenleva, Sem Lapo, Semideriton, Jimby, Rangeleston. Ravar Gombi, Totsaderni Patan, Harjul Timium, Shadaba, Voyon, Domizela, one better. Shanshivich, Quatu Tambi, Janson, Salams of the Bar, Savlami, Javla, Sorvandi. Scosson, two Jews and Jew loved the Sol, Tonjider Gomba, Stobber, Shenji, Lo, Rixalon, Kizankam, Sala, Chuzo, Domi, Tamtanyo, Baton. Conza Churki, Moro, Jim Chotambar, Nai, Jibzon, New Distan, Jalsa, Quartatani, Choman Soso, Rankal, Churtonaba, Tartu, Dorjin, Chansara, Gonza, Woman Chuji, Poptona, Tilsum Sanji, Kanjimo, Nyet Ransom Churka, Monsamaton Zadaba. Savlama Namla Solvan de Shertarazon Yelna Tabaton, Northern Be Semni de Tolvaton, Vardo Watersalaramo, Hibar, Tirsuma Dirsanam G, 2G, Chindiran Gide Tolver, Shenji Lo. Namkaton, Nyambi Semchin Tamchi Tondo, Yonto Barzobi Sergi, Skubji, Hirngata Damba, Chaudo Dorjin Chanchinbo Combo, Kitsin Daniela, Tobercia, De Tobercia, Vichit, Zobachimbon, Honchin Yantika, Mondo, Chay Kanzon Lami, Jalontan, Zemdindernin, Dilnim, Chabrachi Bala, Tomar Laton, Varto, Jonton, Tamaran Jukton, Samio Bali, Tombo. La tonte son air, ni pas, j'entends pas que Camille.
你把中东些巴兰的做把金不弄起年的个，他们现能个工作呢。从没拉马当比较紧接着吧，真几头些完的拉什，他们些工作，他们能个工作，你们那个工资差了，你能破知道什么有巴黎，东部，索尼，你把，他们能个工作些巴个干年，你把他们能个工作些巴啦。lam thamsi je me do jab sanrowa thaba chimbo shen chim chokde sem gilba gaskiner digdub joma dorji sen khu gomdi tankin choksok ba manje dud je chikcher tokchot ba kasili choksok stobi hiran gilla shabi tabjin tarshim ba lamin nam jirton tugyo bali na konta tan sanni ta teran tuba lamin nam jir shaba kamni yenis 顶礼大人根本上师，祈祷大人根本上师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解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五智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主首义、中论义、后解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 所选的论义乃是大圆满龙清心地供不供之前行，由五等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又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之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不共内前行又分为诸圣道之即师皈依，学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委员罪障，连修金刚萨埵。 积累损缘之量之共满斋乐，顿然断除四魔之菩萨力积累之量，自相续圣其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派，而其中的前5个科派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6上师瑜伽。我了说，这个咱别人来闽南就是啦，东部。lama tagbata warda lama timbata tamar gongshul ba taga qsamyok ta tinang re tombo lama tagtsilta warda lama tinsilta tamar gongshul labsir ta ta kongta soni ta taga chuton la ta ndarta ke chun de la nyambapo jilla toa jivi shirte jibak lurji se gondre ande tawand chun de watsel tamba tundu yok tendi te kong kwatdumbo che lama ke timda andika san chutona chun de watselde sonji timda shaktur yun de tarda tarta kwatrum buchiko nanate chun de watsel ke jipak chun de watsel de lorjiz son dikafsres 所宣的上师瑜伽有分为，首先观察上师之理和中间一直上师之理，最后就是修学上师之一性之理已宣讲完毕。而现今所宣的是附带讲解。那么听闻此法，闻法者相续生起欢喜心而宣讲传承理事之渊源。那么华智仁波切的上师有这样一种传家的方规，依此法规而现今在做讲解。我也对。Tila jalwa gombi jipa tan ringzan dai jipa gongzog nyang kong jipa tan sim tunduyok taga jalwa gombi jipa tan ringzan dai jipa niyo nana jalwa gong jit karts kong to shed zin ta terang kapsa ringzan此又分为如来密一传、此名表示传和菩提伽罗2传分三，而其中的如来密一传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此名表示传。我也对，这个当地
那的呢，认真带一把的，当地这个呢，打死的呢，我来打死，那把你有那个，他开始讲的这个呢，打死的讲的说呢，他别人，我来打死，他的是把个搞对是。而此名表示团在印度兴盛和藏地兴盛，而其中印度兴盛，那么就是之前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在藏地如何兴盛的。哦呀，对。当地，别人我来打死的啦，当地就说个，今年我的开发经济业的。Rnya bu tamba chester tarna ngon chumden di jal jugbi tse oil der mi droa mi pala shis papa shari zuti chelwi tig chachna ni li mi droa chiba yin de yesu。那么这个持名表示团在藏地是如何兴盛的呢？那么在此后藏地盱眙这片领土上，到底是如何将精华正法弘扬开来的呢？往昔佛陀在世的时候，藏地这块土地上并没有人类众生。后来生着观世音化身的雄猴，与杜母所化现的罗刹女娘子繁衍人类众生的。我也对，这个这样祛密的。Chimit, Kona, Unmit, Ngumit, Chasik the Yuti song, the Chasik, Chassin Mossad and Durna, Yuti, Jakar, Jalpo, Marjavala, Stirchim, Chombati, Skonlok Tamchit, Nabajin, Dilver, Shen, Shamter, Yingipa. Testavashi Dugni Yapjin the Mamayan Jivishik Yindube Shik Tama Terserni Te Chonzat Nar Sombana Shik Tanvi Lewonki Kancherte Oilte Penris。当时既没有正法法规，也没有壮观头领，就像茶砖一样处在无头无尾的状态中。当时印度百君王剩下一位太子，他的所有手指、脚趾犹如天鹅蹼一般的连在一起，双眼好似鸡的眼睛一样由连尖遮蔽着。看到剩下这样一个儿子，他的父王说：“这是非人之子，还是驱逐出境为好？”王子稍稍长大，便必病出国境，由年龄所牵而徒步流浪到藏地。我也在这里的，这些高人就现在就没够上的路里的，我的大到这个我给一的，我一开发经济一的，这个。年不个单板的这star的单日子呢，这个我们专门的家里就比车我也得了，他没做啊，没把拉送，他他们因啥个这个，他这个没人做啊，没啥，这个他们这因啥个这个的。其实不把现在的事情这吧，这个当呢，这跟乡村生活是有那的，这个这吧当，这个这么年纪你来的，民族啊，人间亲那些事。那么此等应该说没有什么不懂的。那么在盱眙藏地呢这片土地上，那么这个精华之正法或者妙法是怎么样弘扬开来的呢？那么往昔佛陀在世的时候，藏地的这块的土地上是并没有人类的，也就是说当时佛陀在世的时候，可以说藏地是没有人类的。而后来是有生这观世音菩萨化身的这个雄火或杜母所化的罗刹女娘子，那么就所繁衍的人类众生的。
哦呀，这是主去的说，这样这民主啊，你最近乡村生活当这么你来，这个我也的民主啊，人把的去，这样民主啊的去呢，第个是个民主啊，他们去了全民。真没的第个是去没的真没比讲呢这个红包没进来的这个红包没的讲呢这他们知道呢 party 的个这个东中的这个就按照马多这个没人少跟我们就没的他们这是送要有那里送啊个的人的我们的家是的送有把上个呢，但的我们的就没听的声音呢，有第四，他提他说他们是也能啥个事。老师，那么当时呢，有熊虎或罗刹女这此地反映了人类众生的。那么反映的人类众生呢，当时既没有正法，也没有法规，既没有正法，没有法规之上就也没有长官头领。那么当时的这些人类就像茶砖一样无头无尾。那么这个茶砖应该说当时的人类有点像旁生般的无头无尾这样一种状态之中的。我也对，对，但的逻辑的这个他们的人呢，的是那逻辑人，这我个逻辑就是那的，我啦，东部丹巴达斯就是那的，他们的逻辑几把人个呢，有就是认识过。那么改妖心的仪式是这样的，总之佛教，那么藏地的这个藏传仪式或这个尤其是佛法兴盛的这些仪式，在其他这个佛教史当中是有详细记载的。我也他们在这的是呢，当地有些年嘛的呢，的认真不不这个送呢，他们在逻辑几把他们在有可是个。比如说尼玛派的这个传承渊源，在登鸠仁波切所著述的尼玛派的这个藏传佛教史当中有详细记载的。哦呀，他们在这的呢，当地假使你我啦，当班的这打吃的逻辑的第三子打花出仁波切个第呢送的呢，但的第八是登住这些。那么此处在学习藏地，那么这个精华之妙法是怎么样弘扬开来的呢？那么华智仁波切在此处简要的做了讲解的。我的对，第一个是我啦，到这若米人不等切，这个第一个是对我个若米啦。他全民的、全民的、混民的，他他们我们就没这个有比第四，这个加格尔加布马加瓦拉这是创的这些。那么当时藏地呢，就是此地繁衍人类。那么此等人类既没有正法，也没有法规，那么既没有长官和头领。那么当时呢，印度百君王生下了一位太子。哦呀，对，加格尔加布马加瓦拉这是创办的。刚了他们去安排人的只有呢，他们是先么的应该把他们是创的这些。那么他的所有的手指、脚趾犹如天鹅蹼一般的连在一起，那么双眼呢，好似鸡的眼睛一样，有年间遮蔽住，生下了这样一个太子。对。他们这样说个，但是刚了这个，他们这，我这这个他们这，我这个这个呢，吃点片的，他们这，应该个，他们这这个呢，他们这，这个像那个你这个怎么的些个人呢？的yan tip个马怎么的呢？他们这应该，这个现在呢，也是yan tip man tip个也是，怎么的呢？他们这样，他们是。这个加布，这加格尔加布马加瓦拉这是他们是创的这些。
那么它的手指和脚趾如同天鹅补般的就是粘在一起。天鹅在水中游泳的话，它的这个脚趾之间就是粘在一起的，如此般的这个手脚。那么眼呢，比如说人的眼睛眨眼睛是会上眼皮往下眨的，而鸡眼是说往上的，就是下眼皮往上。那么它这个印度的百君王生下的一位太子就是如是之相。这个第三位行度呢，也见得妈妈人家为行度印度被属当啊这个些呢，这种是哪算吧呢？属当完的属当为这个列王给刚起的，我有的偏的意思。看到生下这样一个儿子，他的父王说：“这是非人之子，还是驱逐出境为好。”王子稍稍长大后就被并出国境，因为有年龄所欠，徒步流浪到了藏地。但的假如马家话讲不对，这个但的这个么子个不是马的，这个妈妈人家不打这个地么子人啥个是妈妈人不打这个这地么子人啥个。为是因啥个呢？但的也是这这上帝个呢，他这个这个是个三大这这个鸡蛋的嘎个图啊，对么着功能啥个，这个也是为的也是这这家上帝个这个地界路这个为的三大这个鸡蛋的三大对不对？还是水蛋子，这个地为的三大水蛋的个这个cham上帝个这个这个我个列王个这个为的同上对么这样子是。拜君王当时心中想：那么根本此太子并非是人的儿子，应该是非人之子或者是鬼的之子。那么稍稍长大以后应该驱逐出境。那么王子稍稍长大以后被这个国王就驱逐出境。驱逐出境以后，因为有年龄所欠之故呢，就是徒步流浪到了藏地。这个我那偏偏讲是修正个是当彻底，跟那个。虽然这边那么人这么认为，那么就他人念呢，他们去讲伢们啥都可能吃这个混的我说话的，加了不啦，伢吧，伢吃咱不是吃的，想吃生活，这把能是就这玩意的意思。来到藏地后，就是遇见一些牧童，他们就问你从哪里来？到底是谁呀？他便用手指向天空。那些牧童认为他是天人，于是大家背肩图石，绿成高座，请他作为首领。人们共称他为建州王，他就是除盖藏菩萨的化身。哦呀，对不对的？这个或者这前面这个对不对？是叫个这个为了嘛的托姆森，我用个列文个这样的。刚刚讲用这个为了托姆松，为了托姆松这个这个数字走应该是当吃的，这个我跟你数字当这个就刚你用人这个我干嘛过？这个然后那么这个。就虽然这个那个，我给的嘛个，那么这个，但这个我给的还是嘛个，吃了嘛个，这个上面我当的那么人这个那这里呢，他那么他来用的这个那么个那样子可能记得的，这个上嘛个但第五个用说把他们这个你要不然。사도 그러다데 저거 첩지 첩지다데 저거 우체가 그다 혼데 막서던 건데 하이 저거 이렇게 용어들이 다 근데 우체가 혼인 거스데 혼보랑 막서 데 막서 디가 저거 디 워크 잘보고 토마 르가와도는데 아니야 잠보시데 저거 지트그네리스
那么当时有位念尼所见徒步流浪到藏地，来到藏地以后就遇见了一些牧童。那么这些藏地的牧童就便问他，就是你从哪里来？因为当时他不懂藏语，那么就是指指天空。那么接着问你到底是谁呢？仍然不懂藏语，就是指指天空。他便指着天空，就手指指着天空。那么那些牧童也既不懂印度语，那么这个太子呢，就是也不懂这个藏语之故呢，就是认为这些牧童认为他是从天上而来，就是应该是天人。于是大家就建碑图石垒成高座，请他作为首领，因为他是从天界而来的天人，就请他作为首领。人们就恭称他为建卓王，就是藏地的第一位王。哦呀，对，这个是这的上去生活。但的伢子全部是的，这个大声个我个家不个同门是跟人家对不对？伢子全部是这的，的上去生活，日本人是的，这外他的也那这是。那么藏地的第一位王，那么他的名字就叫做建卓王，那么他就是除盖藏菩萨的化身。对。这呢，家人们是上一次。爸爸跟着丈夫，这吧，他偷偷日，年轻的人啦，破装因为兰克吉丹的，个丁真的蛮是个的，送个丁都得咱们都过巴的，办公实际吧，那么特定的事情确定。这刚啊，那么兄弟，单比去的问你的是。经过历代王朝，到了圣者普贤菩萨的化身拉托托日年真期间，永布拉冈运王宫顶楼上出现了生所依的11面观音像，与所依的宝洁经和百般忏悔经等经藏，以所依1肘高的水晶佛塔，这就是正法的开端。对，但是第二晚呢，也第二次全部的呢，这个他偷偷的念真经，第二晚的呢，这个家人们是送人上的，这个爸爸跟着上不个这晚子，他偷偷的念真经的，他第5个家人不是认识这个。第人啦，那第打那个破装，因为两块生都记得，但第块的是，第家人个告诉他那颜色打上个，因为两刚生都记得得是。那么从建卓王到拉托托日年真期间，就是经历过这个历代的王朝的。那么到了这个圣者普贤菩萨化身的拉托托日年真期间呢，就是他所建的永布拉冈运皇宫的。对，这个因为两个阶段的，东部为了大致上几年的单板的待遇高是，可以定的真大嘛那个各档，他的真大嘛那程度觉得他有人间，诺罗人不去个，他的么子，连真的是个人啥个的，各档。这个送个店，多的咱们都个过巴的，这个反攻实际吧，这个送店的那外送，这个特定的啦，黑金确定这个嘛那兄弟，但的我们这送家要个店的人，他们都那地单的个送特定店的。zoom son se gunu re tim da yen gok zaga shonte tambi chu je wo de tomar woyel de tambi chu je wo de dita gaps ni ne rese。那么当时就在藏地，这个佛法开始兴盛，就在永布拉冈院的皇宫楼顶上出现了生所依的11面观音像，是由珍宝所成的观音像的。与所依又有宝切经、百般忏悔经等经藏等
和进藏，于所依之遗嘱高德随经报答，这就是正法的开端。总之，当时生于依所依的这个就是属于圆满居住。那么当时此时就称之为是藏地佛法兴盛，或者是正法的开端。对，今年加入俺那，拍拍现日子就知吧，加入中正根部兄弟，谈得当样子就做了看那么当。他是做了讲，人类是。在此之后呢，第5个朝代圣者观世音菩萨的化身国王松赞干布出世，建立了正知识、正觉寺及拉萨的大昭寺。这，但是加入俺把个拍拍现日子就知吧，加入中正根部的创，加入中正根部第一个是这个就。但是谈得当样子就做了看，忙着等着，但就人有时，这个还是个但是然后成能个做了看上不的，第一个是人的日子。那么在之后的5个朝代之时，那么圣者观世音菩萨的化身国王松赞干布出世。那么他在此期间呢，建立了这个真知寺和正觉寺很多的寺庙，拉萨的大昭寺也是在此时所建。也对，这个基层人民之吧，家在工作的，周末创业的经济之吧，完了在吃上你。看的是比总是就能把你他现场的意思。那么当时迎娶至真度母化身的汉族文成公主，以及平妹度母化身的尼泊尔慈尊公主，同时迎请2尊觉我佛像入藏。也对，第一个是他们三宝之唯一个没办了，一个做到加个。本着他他这个生给了占了的，都得工作真拉苏巴，你这就我这个意思。在此期间呢，托马斯爆炸创立文字而结束了西藏无有文字的历史。他从印度班智达天明狮子前学习了圣名，并从三宝云等经藏开始做翻译。这他得到第一个是加布他生个初中的真。这个中正根本的他这个加布这个亲部我当亲部的son，第一是他这个无啦，对不对？一个的这个基本是个人啊，对不对？有马的人少这个无啦一个没办啦这个这个加布个他生个中正根部个。lumbu 这个他们上部长拉苏巴的我的一个没办了，一个主导于切的啦这个加个的东这个拉里比生给拉苏巴多呢加个他张起巴是个人的他们这里一个拉不的这个他们上部长马拉选的大生个多的工作真拉说吧，但他们上不着个吃了，为的热的那的，当不这个呢，上几去的，但热这个我他妈的，真的他们上不着，这第个是真的热情。那么当时的国王松赞干布有很高的这个福威，因此呢，当时的这个松赞干布期间就藏地就没有文字，那么当时他就为了这个藏地有文字，创立这个文字，创立文字库，那么派遣托木三巴扎到印度去学习。那么托木三巴扎到印度以后，就依着了这个印度班智达天明狮子，就是非常精通声明的。那么一次学习以后，回到藏地以后，那么创立了文字，并从这个三宝云等经藏开始做翻译。那么这个翻译开始也是从托木三巴扎开始做的翻译的。也对，这个加布们什么呢？这比尔吉隆阿格尔马的吉下瓦这的
Jagar Yerti Murtabi, Jalpo Tel, Jakarta, Sanzang, Sam, Shim, Olen, Zandam Dirtinia Bo Kone, Ranson, Papa, Cheddar, Nga, Shantan, Lassi, Justice, Chaperton, Papa, Tatikas, Jalbo to Generis. 国王松赞干布从自己的美好经幻化出一位化身比丘，名为阿伽玛德，调伏了印度圣地的外道国王，并从印度与同珠交接处的遗珠蛇心站中驱逐无尊蛇心探中驱逐五尊探观音，同时塑造了拉萨的11面观音像。这个Jalpon di人来说，他中正干部，这个中正干部个第四些努力di人啦，三级级单比做多，这呢Jalp人家南拍板上或者样就知道吧，Jalpo吃中的真冲的热性。国王松赞干布时期才真正的树立了佛法的法窗的。又过了5个朝代，圣者文殊菩萨的化身国王慈宗德尊诞生。这，公路就是伦比切也是呢，这等级玩的，当然是公当，他是那个拉苏比伦布那么的，去年马这个呢。Irkum membo telti, out of Tene Yamiki, Yixon Zibi, La Totor, Nyankirana, Tambichuti, Wani, Johnson Gambo, Turto Basso, Yammi Koma Tamchid, Chukonan Zabandupe, Daki Tambichu Kona Tarsan, Jibasi, Zadar Gu, Orgone, Chulun, Gu, Pama. Constant Duchenne, Lumbo, Zella, Tabji, Damga Querte, Zulukansi, Jember, Kuntuntane, Sandern Kanji, Blanchot Service, Jalpun Chorne, Nia Tanzum Zambo, Samian Chimpana Jubala, Shibe, Jacker, Harsuk. Zahorji Yelna, Chujel, Goman, Deo Shabi, Stimpo, Kanchin Javanso, Juba, Sherniji, Sarnank, Chente, Jalpola, Sombe, Sente, Satalio, Aria Palu Lani, Clernepi, Sip Pon Shigiopa. Chopper Hini, Flirty, Handy Tamchit, Randar Lock, Gimin Yersita, Mata, Mama and Namji, Mahon Dine, Nin, Mi, Tiban, some Handy, Huite, Sardo Tamcheranis, Jar, Ter Jarpu, Cambola, Dertar, Yoma, Dak Jabachi, Gam, Cambo. Shinji Mablab Samba Munjapa Lagsam Shibe Kambujani Daki Shanship Sim John Handir Nam Jivi Metalpa Tabon Dergun Banduk Tarta Jakar Dorji Danna Origin Pamanjoni Jishava Good Zikis and Tromba Ribirni Ngalan Kiba Tondam Jistal Joma Chok Tomon Gurniba, Dut Jumti, Jet, Deep Jet, Strandon Kulva, Handy Tamchi, Darsen, Jumbo and Delvasi, Juba, Tea, Shentana, Handy Tamchi, Community, Jelbo Tugon Tarchem Brangero, Son Resi. 当他13岁时，父王就不幸去世。在17岁之前，一直与达日罗宫与
拉上落花等诸位大臣共议国事。出兵征服了许多边陲地区作为附属国。后来，国王翻阅祖先的完整史料，从中得知拉脱多日练战时期是征伐的开端。国王此战干部时期熟练了法创，他发现历代过往全部是依靠佛法治理国家的，于是便下决心，我一定要将正法发扬光大。接着与斑马公瞻为首的主要法臣商议，其余大臣也出谋划策，最后一致同意建造寺庙。在寻找禁地上司的时候，国王前去请问他的国师，也就是住在商议清平的妙定入尊者。国师依靠机智光明智而了知印度东方沙霍地区主有法王古马德谢的太子大堪布济命，便告诉国王。于是国王迎请大堪布济命作为禁地上司。在修建过程中，需要砍除阿亚巴罗州的一对荆棘虫。住在该处的恶龙得知后，喊来所有的鬼神作为援助，召集20亿优波塞等鬼神的军队。到了晚上，就把人们白天所修葺的建筑摧毁无遗，并将所有的土石都归回到原地。国王请问堪布，发生这样的事是因为我孽障深重，还是堪布你没有加持？要么说修建寺庙的事是不能如愿以偿的。堪布回答说，我虽然菩提心已经纯熟，但是依靠这种激进方式实在不能调伏他们。这些鬼神必须要用降伏法才能调伏的。如今在印度金刚座有一位化身的无尽莲花生大师，他精通悟明、安素生意的功用，已经获得了共同殊胜成就，可以摧毁一切魔种，随心所欲地吩咐天龙八部，所有鬼神闻风丧胆。他足可制服一切恶龙，如果请他来，可以所有鬼神就不会再来为非作歹，就会让大王心愿得以彻底实现。对，但第jelbo这个这种的真的这个jelbo那巴的等冲的，这个公路直升轮比车是这个也大声个这种的整个也的是地方。这个公路决定就完的，他的这个当然了，公司的就当然他上了话，是真的他们觉得拍起来，他这个我个这个莫能他们那个的计划是关于他们的人打个的，甚至那个把他都写给那他们这个这个应该个。这他们是这个主要龙波南极，他往上送的是个人中呢，这个这种的整个我们他计划得到有的也可能不得我的这个也可能我的了那的我们把得到真正新的这么也能认识。第5个朝代就是国王执政干部就诞生了。那么当他在13岁时，他的父亲就不幸去世。在17岁之前，一直与大日落宫或拉上落花，那么此等大臣商议国事的。那么此等是往昔魔之这个发愿而魔的化身。那么与他们所附以后，对众生专做损害。那么出兵征服了许多边陲的这个地方，而作为附属国，那么对这个边陲的地方做了很多众生做了很大的这个损害。我也得是，这个今年但是公路决定个头的呢，这个中层干部个这个这种的整个也没给他我个加入他们这个是个人对他们这个一上的老师，他偷偷的人可以接人来，但必须叫我你。这个中层干部，他们必须
줄도 봐서 연미 고마 탐직 이선나더나 축코나 잡버든 누바다 더 추종 대증 히 다데나 다케나나 담비 축코나 따라시 다르체 지바시 자더그 고네는 더 단데 출론 몽그 다 치즈군으로 상지 상주상과 그 줄바 팀다 인거가 그 출론 그 밤마 공점도 주시니 주시 그 롬보전라 탑지 담가 그때 줄간식 젠버 근춘 탄니 소탄데 야티 사미 그 줄간 좀 버터니 들다고 그 줄간 좀 젠버터는데 주시데 근춘 탄니 다티 줄간 좀 젠나 삼들지 람추시 짤 위치 젤부 그 초니즈가 년 단좀 장부 오지는 사미엔 첨바나 주발라 그 지디가 그 년 단좀 장부 그 자그르 카르수자호르지 옛나 추절 고만 데오 샤비 스티보 컨친 제완 소스 주거네네 디 저니 디 산 김친데 젤보라 다트 현장 산들이 야 산들 고 또 손디게 그 디타디 젤 자허르 컴 젤보 코만데 샤비티 칸친 제완초 더 현장데 그 사미게 동부 젠사게 사드 드르네리스 当17岁之时呢，就是国王自动得准，那么就翻阅这个主线的完整史料，那么从中就得知就知道我了知道拉多多日年政期间是政法的开端，国王执政干部期间树立法庄，而且他也在从这个完整的史册中了知到，他发现历代的国王全部都是依靠佛法治理国家，于是他就下定决心，我一定要把正法发扬光大。那么接着他与这个班马公真为主的法臣商议，班马公真应该是佛菩萨的化身，那么就商议，并与其他的大臣也出谋划策，最后呢一致同意建立寺庙。那么所建的寺庙就是商议寺。那么在建立这个寺庙商议寺之时，需要这个寻找一位净地上师。那么国王就前去问他的国师，住在商议青浦的这个妙定如尊者。那么请问之时，那么国王就是这个国师呢，依靠机智光明智就了知印度东方沙霍地区主有这个法王古玛德舍的太子大金命，并告诉国王，于是国王就是引请大堪布金命作为这个净地上师，而来到这个商议。这个现在的上面个山的德阳，这个上面个阿里亚巴鲁兰什么的，他啥子有是的，做了空间啥的拉拢这啥。对啦，那边这个西方是有把什么的，现在只有那啥有把的，就不得去呢，他对啦那个那了的，他这个吃到个玩个些个那里对他们了这个marga，这个了这个landy他们是ramda真的。这个给你年纪的，没得妈妈也能接，没红的呢。这个三月个做了工人与干事，你们没这把那么怎么handle个黑的？这个啥都他们是让你的家，等于他三月也是这样的，你们没也是这的，怎么handle个特殊？然后你们没也是这的，跟怎么handle个特殊？tunri da nete tandi slate no pa shis ti kapsete jarbu ke kambu jawan sola jidade tandir ta sami ke sulak kan de janjin la ta chi
三把用到把两只是门中，这个瓦金的么切金的这个空加布这把切那个热单呢第三的看不这个新级马lâm的热son看不了等于热的热。那么当时大堪布基民，那么作为晋地上司，晋地以后开始修建这个寺庙。那么修建过程中，就在这个修建处需要砍断阿拉巴亚州的一对荆棘丛。那么该处就是住有这个恶龙。那么这个恶龙也属于嫉妒和不欢喜，就是叫来了很多的这个鬼神作为主员，而且召集了21这个油波色的鬼神的军队。那么到了晚上，人们白天所建的这个建筑物，晚上就摧毁无余，那么并把这个所有的土石都回归到原地呢。那么当时国王就请问这个堪布，如此建寺庙而建寺庙之事不能如愿以偿，出现如是的障碍，那么是我的这个孽障深重，还是堪布你没有加持呢？如是在请问的。对，这个300门的办了什么事呢？但的最后看到现在没怎么呢？因那这个是的，看不来，也是这个这个看不见呢，那个相信这些中间，汉地那么因为没特别，这不的他汉地等等个不能呢，他这不个汉地等等个呢，他加个多这个呢，origin 不满足呢，是啥子？是个几声冲吧，这个日本人俺来去吧。东东节散了，知道吧？这个出土木个我这么泥巴，都좀 대제战斗过了吧？他这他们真的是中国人的话是是吧？第一现场那他这他们这当可门的，说那把的新门的人呢，他的当场个这个送的这些。那么接着也就问，就是建这个寺庙是不是无法建成？那么当时堪布就回答说：“我虽然菩提心已经纯熟，但是依靠这种激进的方式是无法调伏他们的。这些鬼神呢，必须要猛烈的法才能调伏的。要以猛烈的法调伏呢，如今在印度金刚座有一位化身，就是无心莲花生大师，他精通五明，安素生意的功用，已经获得共通殊胜成就，可以摧毁一切魔众，随心所欲的吩咐天龙八部。”所有的鬼神闻风丧胆，他足可制服一切恶龙。如果请他来，所有的鬼神都不会为非作歹。因此之故，应该迎请他而来，这个调伏这些鬼神。对，这个这，汉地他们真可门呢，这个第二部个都讲他是不等于肉松的，但看成希望出个等于第二部这个初中的真啦都送。这个第二部个电站线没中西边，这个看不我就没那么有边呢，线中的我就没那么的吃完的子呢，当地我呢外的下子山里我们电出嘛了，大子当拍子，下子吃子是会比我日。Jadi certain sharon kakurjente monum tapi lorginam sonte rat jer dorji dunjum an chim khja taba kho warji senge namla sir shi tiri sir je watari karni jakalla tandi lohon那么所有的鬼神就不会为非作歹，就会让大王心得以彻底实现的。如是对此中德真国王如是堪布就如是做了回答。那么国王就说：“那会不会请不来这位大师呢？”堪布敬明胸有成竹地对国王说：“因为有以前的发愿，所以一定能请来的。那么有什么发愿呢？以前从前在尼泊尔境内有一个养鸡的人叫沙赖，他的女儿圣罗姆分别与养马、养猪、养鸡、养狗的4个人，生下了4个儿子。这4个人在建造香喀修佛塔的时候，曾经发愿，将来在藏地弘扬佛法。听到
堪布降诉完这其中法院的详细经过之后，国王又派遣瓦切月、相摩金刚、亲释迦光、普吉祥使者等国代以藏僧经坟一护经师前往印度迎请莲花生大师。天南极老公我有的做了看个啥子新吉拉不是那个比大家个的上的但是origin 半满足你的comme dans la sonde de date jio ça que ça je change la production gubi jiva pervi jartiviti ramjente shoni lamte tamma chirni toma chirni genin nirsi la soba oir til handi tamche de tamla terne tagmarte pivni zulkanga sa terti sami hinjiti bi zulkan wasti rasam lange lamchen yaha taw nyamata dawa akhsagr manchiti korwa jeni kamboto lokon bama majaksam ji ravni meto langsam的托呢是。他们为了这个就是让莲花生大师加持，而且是建成寺庙，于是来到这个印度。他们拜见了阿舍尼，就是莲花生后，献上贡品，请求到无比钦大师前往藏地加持寺庙地基。莲师允许后，便启程前往。途中以致降服了12地母、12护母、21有波塞等藏地的所有鬼神，来到鸿雁举行寺庙净地的仪式。就这样建造起10州，有4大洲、8小洲、罗刹洲，日月铁围山所围绕的3层商业自成寺。盖寺竣工之后，堪布精明阿舍尼莲师、大智者布玛摩扎3位大师为该寺开光，抛散3次喧哗。我也得是，我们自己跌到从这买的兄弟，今年看不得瓦当，多路接说了中，老黄斑马当斑马，没这人家就单把这，第origin 3节你把它搬进斑马没这你接，突然肩膀着什。Nyam tanzu zambola soba, not garba damba namla, hemjid labda, roundul monsum de tomba, zuchin at yoga la soba, nerjit yoga samji, chujin kullu, corneris. 当时他们大仙生变，奇妙的瑞相纷纷呈现。此后，金明堪布传讲戒律，弘扬宪宗教法。阿舍尼莲师与布玛摩扎弘扬密法。当时五经第2佛与大智者布玛摩扎2位尊者为义子君臣有3人，妙定禅师等堪为法界的举缘者，明显的宣讲了区分决定自己的法门，也就是准了大圆满、阿底尤嘎等类3须法人。从此以后，传承被共称为菩提伽罗2传。哦呀，对，甚至就把那刚是年纪的这个是那热送，对，这样觉得了，认真的，大家心里的，对，甚至了刚是年纪的这个热送。那么以上称之为是持名表示传，以后呢就称之为是菩提伽罗2传的。哦呀，他当然这样子等着年轻。老师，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那是。Sunum de tamchida zigba ni de tomni ni bi janama pamshi jiga nanchi valava chuba chibin sole doa julvara go. Oh